对不起了，我必须要这么做。 那个陆岩不是个凡人，是个灵族。就算是灵族，我也照样娶。当时你勇战野人的样子，真是太好看了，我都忘了害怕了，光顾着看你。送给你的，必凶之物，带着吧。你放心，有我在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你分毫的。 陆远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、啊？ 你只知道我的血可以对付灵族，但却不知道我爹还告诉过我，我的血可以破百阵。应 <noise> 龙骨也是做这个用的。你来清泉寨也是为了这件事。 所以，顾北希说的都是真的。我对你这么好，你为什么要杀我？你是灵族就算了，我都可以接受，可是你却想要我的性命，为什么要这么做？ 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给我一个理由。只要你说，只要你说，我就都可以相信你。你说呀！你说话呀！你为什么不说？你说啊。既然你不说。

还清泉镇，你我今生永不相见。